好，不过在这细卡度的情况之下，各阵营的候选人陆续提出政见，就来看到财经媒体商业周刊昨天小编居然在脸书发文，整合了点评四位参选人他们科技的相关政见。不过呢，到了侯友宜这部分，他居然用了一整片空白的照片，而且还在下面打上点点点的符号，又搭配上小编注解说我们努力了，好像就是在暗酸说侯友宜的政见很空洞啊，让他们想写也不知道要写什么。当然这样子就引发了蓝营的不满，甚至扬言要退订商业周刊的新北路灯资讯管理系统，还有公灯旗的申请系统。每个礼拜三都坚持召开市政会议，国民党总统参选人侯友宜对市政早已驾轻就熟，不过在国政方面的政见却被财经媒体公开洗练。商业周刊在脸书分享2024总统参选人们科技相关政见，也列出媒体评价。赖清德是台积电没有两难，会留在台湾。柯文哲喊出未来20年要发展人工智慧，搭上 AI 列车。而郭台铭则是要把关渡打造成 AI 科技股，但到了侯友宜竟然是一片空白，只在下面打点点点。小编还附注我们努力了。这篇贴文酸度破表，网友热烈回应，有点点点就不错了。侯友宜充分表现出听君一席话，如听一席话。贴文超过10000赞，但也引发蓝营立委强烈不满，扬言退订商业周刊。商业周刊自己葬送他自己的 credibility 和信任度。从今天起，我退订商业周刊。蓝营立委气炸了，而侯友宜近半也在第一时间与商业周刊联系，强调侯友宜早已提出科技政策，强调要解决光电与电共生问题，并重新调整能源配比，解决空气污染。商业周刊也把这段补充贴在留言，但对侯友宜还是造成伤害。如此草率发文，已经对侯友宜造成严重的伤害，背后是不是有个人不良动机，令人质疑？以前侯友宜用呵呵啊这代志，闪避很多敏感议题，丑媳妇总要见公婆，选总统还是要面对问题的。商业周刊贴文直指侯友宜没提出具体政策，但近半第一时间竟然没有严正抗议，侯友宜依旧无法摆脱老三，连财经媒体也开始质疑起侯友宜。记者综合报道。